高雄盐城区城中城14号凌晨发生了恶火，造成46人死亡的惨剧。其中一名许姓死者在一楼被发现。日前传出是许姓男子的哥哥，因为怕他喝酒闹事，因此将房门上锁，才造成他无法逃生。而检察官在侦讯后谕令吴宝请回。高雄地检署指出，14号案发当日就已经发现火灾的死者都在7楼以上，只有许姓男子烧成焦尸，沉尸在1楼。依现场状况，1楼逃生不难，纵使熟睡，也不至于毫无逃生迹象而成为焦尸，因此察觉有异，当下决定解剖遗体，并在隔天完成解剖程序。死者的友人爆料，他下班之后被哥哥反锁在1楼住处，没有办法逃生。警方在17号带回死者的哥哥以及友人到案约谈，询问后送请检察官复讯。针对媒体报道，哈，许姓兄弟在这个火灾现场，哈，疑似有这个将房门上锁，导致来不及逃生的状况，哈，目前警方正主动积极侦查当中，相关的细节我们将会逐一厘清。死者从事清洁工作，酒后时常情绪失控闹事，闹得不可开交，因此兄弟俩协议每天晚上由哥哥将他锁在城中城1楼木板隔间房里面，晚餐时哥哥也会送饭过去，白天再开门让弟弟外出上班。会不会觉得冤枉了？那是有原因的啦，我跟检察官说明了。检察官讯问之后，认为死者兄长许姓被告设有过失致死罪嫌，不过考量哥哥已经交代完整事实经过，没有羁押原因，而且死者平日都由被告负责提供住处、经济来源以及生活照料，念在两人手足情谊，故予以请回。记者李淑兰、沙燕琪、钟建刚综合报道。